湖南卫视《中国最强音》本周将迎来一周双播，继昨晚的训练营之后，今晚10时将播出导师之家的环节。记者在长沙提前看片，看到了令人惊讶的一幕：新乐团新主唱刘文杰、阿兰、熊汝霖等实力强劲的成名歌手几乎全军覆没，令比赛完全沦为草根竞技的舞台。另一方面，节目中还首次曝光了章子怡在海南三亚的超级豪宅，价值8000万元的海边别墅。对此，中国最强音总监制夏青回应说，相信大家看完节目之后都会明白他们被淘汰的原因，也会赞同导师做出的选择。中国最强音本身就不是看你的条件有多好，或者唱的有多好，最关键的是看你是否有进步的空间，让导师的帮助发挥到最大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据记者了解，在男生组的比赛中，章子怡所处的那栋海边别墅其实是章子怡自己的产业。据悉，这栋别墅售价高达10万元每平方米，拥有泳池、草坪等豪华设施，总价值达到8000万元。观众也能在节目中看到别墅内精致的装潢。娱乐99搜集分享。